各位评审，大家好，我们专题研究报告是陈伯安装风力发电机组的可能性。陈伯穿梭于海洋，航向世界各地，直超数万吨的大型商船，每日燃油消耗量约为90公吨，不输大型火力发电厂的燃油消耗量。靠港时有海风，航行时航速越快，风力越大。如果在驾驶台顶端安装风力发电机组，可降低柴油发电机负荷，减少燃油消耗，降低温室气体排放，减缓极端气候变迁，更能节省航商的航运成本，真是一举数得，这就是我们的研究动机。而研究目的是找出最适合安装于船舶的风车类型及风车高度，提供给航运界及造船设计商作为重要参考依据，期盼未来每艘船舶都能安装风力发电机组，为减缓地球暖化尽点心力。研究方法分为永续环保风车、风能探究、垂直轴型风车发电量比较。各组员依据参考重要文献及收集相关知识进行资料统整、规划与分析，借由实作与记录结果与讨论，完成专题报告。在文献中，一般我们发现风车的起风速度为每秒3到5公尺，当风车风速达每秒15到20公尺为额定输出功率，是表示发电达最大连续功率。当风速达每秒25公尺以上，为确保风车安全，必须停止发电。因此，在实验中，我们的起风速度为每秒5公尺，每次增加每秒5公尺，达每秒20公尺为止。风车旋转轴与风向位置分为水平轴型风车，是风车旋转轴与风向平行。另一种是垂直轴型风车，是风向与风车旋转轴为垂直。如果不体受平行方向的力，称为阻力；如果不体受垂直方向的力，称为升力。水平轴风必须与风向平行，必须朝迎风面，发电量较大，叶片直径较大，噪音较大，必须克服不定风的困难，必须加装尾翼，随风变化旋转，转动风车。而垂直轴型风车必须与风保持垂直，不需加装，也不需对着迎风面，发电量较强，发电不受地形影响，叶片直径较小。风吹向建筑物时，建筑物的上方及后方会产生乱流。若想要在建筑物上方加装水平式风车，必须高于建筑物的1倍以上，才可以获得较稳定的气流，跟发电量才会高。而船舶驾驶台距离甲板大约20公尺以上。若要使用水平式风车，必须在驾驶台再加装20公尺，会导致驾驶台的侧推力、驾驶台钢体结构的损坏。因此，在本次专题采用的是桶型、发带型及混合型风车，以减小尺寸作为实验的依据。我们实验中有风速、风车位置、不同模数的齿轮比，然后及各风车发电量。我们在实验可知，风速越大，风车尺寸越大，齿轮转速比越大，产生的发电量较大。若风车距离底部必须适当，太高及太低电量都会下降。而在相同风速下，混合型的风车发电量较大，其次是打杆型，最少的是桶型。如果把风车尺寸提升到100公分，采用8级焦油混动发电机，转速比为1:16，若风速为每秒20公尺，即可产生大约730伏特的电压，此电压可以提供驾驶台内大部分电子航仪的电源，因此可以减少机舱发电机的负荷。如果一艘大型商船每日柴油发电机的柴油消耗量为20吨，若加装风力发电机组，可减少柴油发电机的负载10%。则每日可减少2吨，一年可减少730吨。如果以一桶原油80美元做计算，一年可减少43万美元。依据环境部碳足迹排放查询，燃烧一桶原油约产生4公斤的二氧化碳，则可以省下2.8吨的二氧化碳排放量。若全球2000艘大型商船都加装风力发电机组，则一年可省下146万吨的燃油消耗量，换算下来可节省5660吨的二氧化碳排放。
因此，加装风力发电机组除了可以减少机舱发电机的负荷，还能减少燃油的消耗，以及减少废气排放，以减缓极端气候的变迁。最重要的是能减少航舱的营运成本。我们在研究时发现，桶型风车启动容易，但只要叶片速度超过风速的一倍时，则它的发电效率就会下降。达旦型在低风速的时候不会运转，需要到每秒10公尺以上才会开始运转。则混合型则是结合了桶型与达旦型的优点，启动容易且发电效率最高。因此，目前陆地上垂直式大多都采用混合型。因此，建议船舶也可以加装混合型风车。希望此份研究可以对于航舱及造船厂作为加装风力发电机组的重要参考依据。我们在专题制作中学到了分工、讨论及合作。只要有人没有完成他该完成的项目，就会拖累整个团队。因此，团队的配合就犹如球场上的战术一样重要，需要完美的配合才能获得好的结果。以上就是我们的专题介绍，谢谢各位。